你看这个影片，这个。刚刚那什么？为什么会有Usagi的声音？是我设定的 iOS 18音效团哦。哎，好酷！你怎么弄的？首先你要先更新成 iOS 18，然后去下载 iScreen 这个 app。打开之后，点左上角这个控制中心，上面有8个自定义语音按钮可以设定，你就点进去，类型选语音，下面语音这边更换成自己想要的声音。你可以先去录一段声音影片来设定。声音的部分设定好后，你也可以改一下图标、图案、颜色之类的，弄好后就按保存修改。接着打开你的控制中心，点左上的加号，再点击最下面加入控制项目，找到 iScreen 里你刚刚设定好的按钮，按下去就可以加入咯。你还可以自己调整按钮的大小。怎么样，很厉害吧？厉害。